那各位，刚刚我又看到有同学那个点很大，这个点很大，因为它这边有一个大小，大小。如果我今天我把，就是请你们检查一下这个大小。如果说你的点很多点，好，可能是因为就是大小里面是有内容的。举例来说，假设我不小心点把这个拖移到大小，它这个值它会随着你的值越大，它的圈圈就越大。好，只是这我就没有去教你了。那如果你要刻意把这个点稍微缩小，是在格式，然后这个叫标记，标记大小的调整。好，例如说你改成十，这个原点就会比它来的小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还是要去算相关系数，就是受雇人员。好，对不起，我还是要改回来原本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，原则上你算这一个就等于算这一个。好，怎么算呢？怎么算受雇人员报酬，也就是薪资收入与这个医疗保健支出好的一个相关系数计算方式？滑鼠右键点选受雇人员报酬，然后新增快速量值，然后请把这个地方改成相关系数。再来类别，类别是什么？因为我现在做的是左边这一张图，所以是区域别。然后接下来这边我就要放36医疗保健，确定。因为这是第一次做，好，所以这我想应该没问题，打勾。然后接下来针对它的内容，你就直接先删掉，因为它这本来放的是什么？受雇人员报酬与二经常移转支出。那现在我不是要放这一个相互关系，而是要放这一个受雇人员报酬与36医疗保健的相互关联系数。